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中老年健康讲堂。54岁的特阿姨有15年的咳嗽史，她的咳嗽经常夜间发作，发起病来十分严重，无论春夏秋冬，咳嗽起来就没完没了。半年前，特阿姨多次出现大口喘气、剧烈咳嗽、呼吸困难的情况，家人紧急拨打120急救。经过医生的诊断，特阿姨患有严重肺部感染，且病根在胃。咳嗽病根不在肺而在胃，胃食管反流是如何导致咳嗽的？哪类人群更容易得胃食管反流呢？请跟专家一起来做判断。人体气管在前，食管在后，如果发生了胃食管反流，胃内容物就会涌入食管，甚至进入到气管，会让人产生咳嗽。还有一种情况是反流物刺激咽喉，形成神经性反射咳嗽。如果进入气管的东西很少，人咳嗽几下就能排出异物；如果进入气管的异物很多，就会进入肺里，引起肺部感染，轻则咳嗽，重则肺炎。胃食管反流跟饮食习惯、生活习惯都有很大的关系。爱吃不好消化的食物的人易得胃食管反流。食物如腊肉不好消化，在胃里储存久了会增加胃的负担，从而易引发反酸。注意，高油脂、高蛋白质饮食容易造成胃食管反流。爱吃刺激性食物的人易得胃食管反流。刺激性食物刺激食管，越辣对胃的刺激越大，越容易造成胃食管反流。爱吃甜食的人易得胃食管反流。油脂含量高的甜食极易造成胃食管反流。除此之外，咖啡、可乐等西方化饮食越精细越容易造成胃食管反流。爱枕高枕头的人可能患胃食管反流。人平卧时，胃、食管、咽喉在同一平面上，如果有胃食管反流，就非常容易发作，造成咳嗽。垫高枕头，让咽喉高于食管和胃，胃食管反流就不容易发作。但这种体位对颈椎不好，是人为了减少胃食管反流带来的不适，被迫选择的体位。将床头稍稍垫高15至20厘米，既可以让颈椎变得舒适，又能减少胃食管反流带来的不适。爱偏向右侧睡的人可能患有胃食管反流。偏向右侧睡觉时，胃里面的食物更容易通过幽门进入到肠道，可以缓解胃食管反流带来的不适。这也是人因为胃食管反流被迫采取的体位。肥胖的人易得胃食管反流。过重、肥胖的人更容易得胃食管反流，体重越大，腹压越大。正常情况下，贲门是封死的，但当腹内压增高时，贲门容易被撑开，造成胃食管反流。确认为食管反流了怎么办？长期的胃食管反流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可能会少部分人引发食管腺癌。发现胃食管反流，可先服用药物抑制胃酸的分泌，减少对食管的刺激，控制炎症，直至炎症消失。这个过程一般需要8至12周。胃食管反流不仅会引发咳嗽，长期不治疗还会造成食管癌。预防控制胃食管反流，要从饮食习惯、生活细节上下手哦。这次的健康知识你学到了吗？本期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大家别忘记点赞分享本影片哦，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点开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收看到我的最新影片了。